宝宝呛咳和咳嗽有什么区别？呛咳呢是食物误入气管而引起的比较剧烈而持续的这样一个咳嗽，它一般不会合并发热，不会合并痰液，不会合并鼻塞等等其他的呼吸道感染的这样一些症状呢合并存在。而我们的宝宝的咳嗽呢，最常见的原因就是由呼吸道感染引起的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，应该密切的注意观察孩子呼吸的频率，也就是观察孩子的呼吸的次数，孩子的呼吸次数过快、过慢，呼吸动度增大，甚至出现一个3凹针，这些现象都预示着孩子病情加重，需要急救处理。那么第二个判断呢，就是要根据孩子咳嗽的那个声音来判断。如果孩子咳嗽是带有很明显的、很深的、很重的这样一个痰音，表示感染呢很有可能已经扩展到了下呼吸道，包括我们的支气管，甚至我们的肺实质的这样的部位。那么这时候呢是需要积极到医院呢进行处理的。第三个判断呢，就是孩子是不是合并了并发症，比如感染比较重的孩子呢可能出现高热。另外呢还要根据孩子的精神状态，根据孩子在逗玩时候的和家长互动的这样一个反应性来判断孩子